Hello，我们今天要开箱了。今天要开箱的就是这个超级玛丽里面的大魔王，它的英文名字呢就叫 Koopa， 然后呢在日文呢它的名字好像翻译在日文就叫做大魔王，然后呢英文叫 Koopa， 它还有多一个英文名字，可是我觉得可能在我们新加坡这边比较常用吧，它就是叫Bowser。所以我们今天就来开它，因为据说它跟那个七龙珠的黄金猿猴一样，高达30公分。我们再看看说是不是真的有这么厉害。然后影片最后呢，我会把我的黄金猿猴搬出来，跟它做一个比较，看看谁比较厉害。好了，先来开箱吧。我在做娱乐效果，说摄影师给我拉掉。来喽来喽哦！盒子一打开，哦，它就有这个爪的这个印，漂亮。哦，它是需要组装的，所以让我把它的那个就是它的脚，还有它的身体全部拿出来先，因为会需要组装。盒子是挺大的。哎呦，然后我们就先看看这个吧。对这个壳比较有兴趣，你们看这个壳，很大嘛，带不下，可是可能一个小孩可能带得下。然后这个一粒粒圆圆的，应该是要装，等一下它有它的那个刺可以装上去，尾巴。因为可能是因为他们没有用那个，哎呀，没有包装好，没保护好。你有没有看到这个很像一个牙齿，这个牙齿断掉了。希望它不会影响那个组装的那个过程。啊，有点失望。新的，哎，让我看看其他的东西吧。这个就是它的那些刺。应该是它的，哦，应该是头发，好吧，那它断掉的地方在这里，我想说，其实粘回去也应该是没有用了，只是希望说它可以装上去就好。所以如果你没有准备要摆设的话，那就不要先组装，因为你看它里面是这样的，所以如果你没准备好就别组装，因为它好像拉出来可能会有点难度。我有点担心会坏它有点不是很好，不是很好组装哦。你要用蛮力，可是你又怕蛮力会把它凹坏。好了，哦，原来是脚要转那个角度。脚也坏了！天哪！这里你看，它裂了。不可以啊，就必须要用蛮力啊，不用蛮力推不进。好了，那个断的尾巴呢，没有影响到组装。而且它有点不稳了脚要转好啊！摄影师，你拍一下我。
很疲惫的脸。摄影师，你可以再拍我一下吗？糟糕了，要先把这个插进去，才能把尾巴插进去。啊！天啊！哎，现在插不进了。啊，太多问题了，太多问题了！我要把尾巴拉出来。可是我把尾巴拉出来，哦，它挺过去了。哦，心一狠就跟它拉出来，还好它还挺得过。啊，真是捏一把冷汗的组装，又怕这个坏，又怕那个断。你看羊毛一个弦，不知道按下去会不会断。哇，按不下。哎，完成！哎，还没完成，还有它壳上面这些尖尖的。OK， 还有最后它的头发。耶！组装完了。辉煌，不可以。哎，这个很差嘞！我是要怎样？算了，随便介绍，来，随便介绍一下。细节如何呢？你们就自己看看吧。哎，水是这边有点脏，你看，这些真的是，哎呀，一个收藏者的话，我会觉得说这些小瑕疵不及格。你看，刚好又点在他的手，又可以看得到。然后组装的过程又这么艰辛。它其实是真的是挺重的。其实它的背面最好看，它背面最漂亮。它背面做的还整个，尤其我最喜欢的就是它的壳，它背面做的真好，它应该叫贝多芬。好了，把它们摆在一起了，然后看了看，最高的是这个黄金猿猴，然后重量的话我称了一下。这个呢，竟然会比黄金猿猴还重，然后最重的呢，其实是这个布罗利。好了，我还把那2个七龙珠的公仔放在里面，其实它看起来是挺大的，对不对？然后还有我这个，很久以前，你们可以回去看影片，我也是有介绍过它。它就是一个在越南帮我雕的一个七龙珠的这个雕像。那今天开箱就到这里喽，我们下回见喽，拜拜。